废弃的高铁钢轨到底是怎么处理的？为什么没有人回收呢？高铁的钢轨虽然说不是纯铁打造的，但是它也有生锈的时候。我们常常会看到有专门的工作人员将这些生锈的铁轨重新更换。那么问题来了，这些废弃的高铁钢轨似乎并没有人将其回收利用，难道就这样放任不管了吗？光是高铁的重量就高达几十吨甚至更重，因此这就要求轨道具备成大的承受能力，否则根本就承受不住高铁每天运行时的折磨。不论是火车还是高铁，将其放在一条沙也没有的平面上几乎很难运行。轨道是他们行驶的主要通道，物理知识讲过，两个互相接触的物体就会产生一定的摩擦，而高铁每日都在和轨道接触，所带来的摩擦力也会比一般的物体相互接触时要大得多，而摩擦就会带来一定的损耗。尤其是高铁这种跑得很快的家伙，我们可以看到大部分轨道都是露天的，它们也会接受自然的各种考验，日晒、雨淋、风吹，这些都无法避免。轨道长期如此，慢慢的就会变生锈乃至磨损，于是就会安排专门的负责检查轨道的工人，发现这样命不久矣的轨道就会将其替换下来。人们不会回收这种废弃的钢铁的说法是真是假呢？这种说法是不正确的。当废弃的钢轨达到一定的数量时，就会有运输车将它们运往铁路部门储存钢轨的货场以及仓库中进行保管，也有一部分实在利用不了了，就会让其待在货场中腐蚀掉。那么要在刚换好的铁轨道中间找一个空地深埋起来。很多人不清楚钢轨具体是什么材料所打造的，主要使用的就是高锰钢，这种材料的特性就是硬度高，十分耐磨。那些对于钢轨进行检测的工作人员也有个专业的名称，就像给你看病的人叫做医生、护士，灭火的叫做消防员，他们被统一称为泰山工。对于不了解的人来说，听着名字还以为是探望受伤的工人呢，也是开玩笑的。不是所有的钢轨都需要被更换的，例如钢轨裂纹不深的情况，利用加固处理的方式就能解决，但是你不要想着生锈的钢轨还能继续使用不更换，更换下来有 90% 都会被回收利用，他们用来做啥了呢？铁路部门会设置一个专门的回收站，就是用来回收这些废弃的钢轨，在满足重新铸造的条件下，这些钢轨可以再次利用生产为高强度的产品，比如铁锤、锯片以及刀具等。铁路的轨道也会分层次，这和他们所在的位置和其他相关因素有关。轨道的要道分布会在高标准铁轨和低标准铁轨，在泰山工给高标准铁轨维修或者是更换时，有一些磨损不是很严重的轨道就会被再次的铺设在低标准的铁路上继续使用，而非让它变成废物。想一想，这样是不是就省下了一大笔钱呢？同时还有效的节约了资源呢？很多被报废埋在空地中废弃的钢轨，首先是因为它的自身原因，因为磨损的太过严重，就是它们的材料也是比较特殊的钢材，其制造和冶炼的过程也和一般的钢材不一样。废钢能不断的利用的潜力也很大，这样也能对我们身边的环境进行保护，让产生的废气、废水和废渣进一步减少。实际上要是将整个中国废弃的钢轨都拿来再次冶炼、储存或者运输，要耗费多大的成本可想而知。很多钢厂不收废弃的钢轨也是因为它很难熔炼，要想熔炼还得投入更多的金钱去购买或者打造炉、炼铁钢等设备，其让冶炼用电用水量都要算在这里头，这一过程投资大回报少，因此也没有过多的必要。对此你们怎么看呢？